位朋友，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终极无敌对子流卡比兽。众所周知，这个宝可梦对战场上的局势变幻莫测，只要一招不慎，就很可能满盘皆输啊。但今天我们这一款抗斗果卡比兽就能够很好的将场上的局势化繁为简。对手若是想秒我们，我们反手给他秒了；对手如果想恶心我们，我反手给他睡了。那我们就废话少说，直接开干！这一局匹配到了是一个小日子过得不错的日本选手啊，他这个队伍是以剑之王苍响为首，集结各路英雄好汉，看看我们卡比兽能不能够有所发挥啊。好了，这一边对手直接首发了一个达摩狒狒，而我方则是派出了卡比兽与之一战。这个达摩狒狒比较常见的配置还是维京四弓啊，所以这里我们直接双倍凤凰就完事了啊。这里就算他来一个急速折返，我们也能够对他的后排造成一个不错的伤害。毕竟这个达摩狒狒的输出能力还是摆在那里啊。好了，这边对手直接使出了蛮力，我们卡比兽也不是吃素的啊，不知道从哪里掏出来一个抗斗果，直接一口吞了下去啊，可以说是我见过最灵活的棒子，并且扛下了这一发来自达摩狒狒的蛮力攻击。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卡比兽表演时刻，直接双倍奉还。哇，这一拳什么叫做双倍奉还？这就叫双倍奉还，瞬秒了对手的达摩狒狒啊，将场上的比分改成了1-0。好了，让我们回到比赛，这一边对手派出了他的第二只精灵闪电鸟儿。那么这一回合的话，我们应该如何出招？给他来个哈欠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假如说通过哈欠逼换他，然后能够看到他第三只精灵，我们在整个操作布局上面会更加有把握一点。不过他最后一只8、9不离10是那个苍响啊，这里我们就直接哈欠，哈欠完我们再炸一下。哎呀，你这个闪电鸟儿还挺聪明啊，直接放出了一个替身。那么这一波我们的如意小算盘就直接翻车啊！但这里我们也只能自爆把他的这个替身破掉。闪电鸟儿隔着替身使出了放电，只要这里不出麻痹都可以接受啊。好了，这边我们卡比兽成功了，使出了自爆，砰！哇，成功的将闪电鸟儿的替身给击破，并且完成了退场，为我们整个战术体系的轮转做出了一个不可磨灭的贡献，可以说是生的光荣，死的伟大。这里的话，我们就直接换上裂空座与之一战。好的，现在我方双刀流裂空座已经来到比赛的场上，携带的道具是气势披带啊，所以我们至少有一次进攻的机会。这里也没有必要赌什么啊，直接耿直流星群就完事了啊。我后排玛丽露莉就直接无差别攻击，一曲美妙的旋律，一曲灭亡之歌，可以直接将对手送回老家。好了，回到比赛，这边对手左思右想，右思左想，还是决定换下了闪电鸟，换上了他的苍响，也就意味着我们这一波流星群直接无效啊。不过他闪电鸟儿是直接换的，不是电反，我们腰带没有破的话，就一切都好说。那这里我们就直接过热，兵来将挡，水来土淹，关关难过关关过。哎呦我去，这对手还贪啊，直接对着我们裂空座一发剑舞。这样的话，这个苍响的攻击力直接瞬间来到了+3的等级啊！错过热，他的非常漂亮，直接秒了。刚才我还在想一个过热加神速能不能够收掉啊，没想到直接一发过热就完事了啊！好了，随着苍响的倒下，对手只剩下了最后一只闪电鸟儿，而我方则是还剩下2只满血的精灵啊，可以说是优势无限大。这里我们裂空座刚刚下降2个特工啊，这里打不动，所以说直接切玛丽露莉上来吃他的技能。我们这个玛丽露莉还是拉了一点点耐久啊，只要随便吃下一发攻击就行啊，过不过半都无所谓。可以看到对手闪电鸟儿一发放电，并没有将我们玛丽露莉带走。那我们这不是赢了吗？直接挺住加灭亡之歌，
就结束比赛了呀。这里对手唯一的解法就是开个替身啊，不知道他能不能够想到。好的，马里路里气沉丹田，一个马步向前，使出了挺住。哈哈哈哈！这边对手并没有选择替身，而是耿直的放电，只要不麻痹。哈哈，哎呀，我开个玩笑，怎么可能不麻痹？哎呦，真是难受。那么现在场上的局势又发生了非常微妙的变化，我们这一发灭哥到底能不能够用出来，又蒙上了一层阴影啊！这天知道。好，这边看到仙子果发动了啊，但是不着急啊。好的，马里路利顶住了压力，马里路利使出了灭亡之歌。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如来佛祖、观音菩萨、王母娘娘、玉皇大帝，通通在他身后为他祈祷，为他祝福。这里对手闪电鸟儿开出替身，但是为时已晚啊。他如果早点开还有机会。这里就又出现了这个问题啊。我们现在马里路利麻痹了，得了小儿麻痹症，有时候这个双手不听使唤呢，万一我这个手柱崩了，那不就爆炸？还是得赌一发呀，反正迟早都得赌。这一发30%概率麻痹，一定要挺过去啊！漂亮，马里路利就靠得住啊！在这种关键的时刻，从来不掉链子，直接成功的守住，把对手的放电技能拒之门外。那么现在灭亡之歌倒计时还剩下2个回合啊，那直接赢了呀！这个闪电鸟儿顶不住了呀！那这一波我们直接绝杀无解啊！好了，这一边对手也是感觉到翻盘无望，直接选择了投掷认负。那么我们就拿下这一局比赛的胜利啊！好了，这一局我们匹配到的是一个泽尔尼亚斯队伍啊。这个人一看就是被苍响教育过啊，所以说他又带了爪王，又带了这个火神蛾，还有一个闪电鸟儿，哈哈哈哈，真的是夸张哦。好了，这一边比赛开始了啊，对手直接首发泽尔尼亚斯。而我方则是派出了裂空座来应战。那么这一把比赛就由龙妖大战拉开序幕啊。从这个特性的发动顺序来看，也看得出这个插入是比我们裂空座快的啊。那这里的话，他如果要跳舞，我们就可以偷1回合伤害；他如果不跳舞，那基本上对我们也构不成什么威胁啊。所以说我们这里直接画龙点睛。好了，可以看到这边对手也没有选择跳舞啊，而是直接一个月亮之力给我们腰带给打出来了。我去，还击中了要害，但他这里有点败人品啊，嘿嘿嘿嘿，还同时触发了这个特效啊，降级了一段特攻哦。不过好在我们这个画龙点睛、飞龙在天是这个木工技能啊，直接一炮给他打下去。哇，他这个耐久还不错诶，感觉这个血量没有进入到神速收割范围啊。那这里我们只能换上尖盾剑怪来挡一发。耶，这边对手也选择了换人哦，是什么意思啊？他怂了吗？对手换上了他的爪王，那这里很明显啊，他应该是想用他爪王身上的这个突突头盔，将我们的裂空座给反死啊。那么现在场上的2只精灵就是尖盾剑怪对上了爪王，这里我们鬼剑对上他爪王讨不到什么便宜啊，还会白白的损失珍贵的血量啊。我们这个鬼剑还是要留着吃他插入的技能啊，所以说我们这里直接换上裂空座，说不定还能挡下一个地面吸技人，那我们就赚得飞起。而且这个爪王总不可能对着我们鬼剑点剧毒吧，所以这里来说还是大概率比较安全啊。好了，那么现在我方裂空座来到比赛场上，看看对手如何出招。好的，这一边对手使出了阿茜，嘿嘿，那我们这里活下来了啊。那这里我们就直接一个流星群砸过去啊！刚才他那个换人意图非常明显啊，所以说他携带突突头盔就是一个误防型的爪王。这里我们的流星群很有可能造成一个非常高的伤害。啊，什么流星群？可以看到现在天空飘来5个字，那都不是事，直接一炮，我去，直接把爪王给秒了，太猛了！这上哪说理去啊？根本不讲道理啊！就是这么猛。不过这一波爆发打完之后，我们裂空座也陷入了睡眠状态啊。现在对手可以上他的插入来跳舞，但是我们携带了鬼剑，并不怕他。好，这一边对手应该也是考虑到了这一点，所以直接上了他的火神虫。但是没有关系啊，我们这里有玛丽露丽在后排坐镇，根本不虚他。好的，现在我们玛丽露丽来到了比赛场上。
而对手则是不紧不慢的使出了蝶舞，让自己的那个特攻、特防跟速度都上升了一个等级，非常的恐怖。但说恐怖其实也不恐怖啊，我们这个玛丽露丽直接灭亡之歌就完了。对手火神儿使出了终极棋局，哈哈哈！但他万万没有想到，我们的玛丽露丽是个食草的。平时给自己吹牛逼都说自己不吃素啊，但是我们今天玛丽露丽吹牛逼就说我就是吃素的，哈哈哈！好了，让我们回到比赛，我们挡下了这一波攻击之后，成功的使出了灭亡之歌。那么对手的火神虫只有3个回合可以活啊，这样的话我们在场上就没事干了呀。这里我也不敢轻易的换上鬼剑来吃他这一发攻击，毕竟现在对手陷入了一个绝境啊，他很有可能狗急跳墙，直接来一波骚操作，对着我们玛丽露丽用火系招式啊。这里如果被他毒中的话，直接就大势已去了。所以说我们这里走一波闲招，守住一下。这边对手选择换下火神虫，将他的泽尔尼亚斯重新换回场上，这一波可以接受啊。毕竟他这个插入如果想要跳舞的话，还是需要1回合的运营。那这里的话，我们直接换上鬼剑，也不是不行哦。反正如果他不跳舞的话，他是完全没有办法突破我们鬼剑的。这里除非他牛逼的拉双换，又换回火神虫啊。那这样的话其实也没有关系啊。他换火神虫，我们再切玛丽露丽就可以了。反正现在我们后出是完全没有压力。我感觉他火神虫一个技能都摸不到我们玛丽露丽啊，直接玩疯。什么叫玩疯？这就叫玩疯。好了，现在我们的鬼剑来到比赛场上，看一下这一边对手直接选择10万伏特，并没有选择坐地强化。可以看到这个没有强化过的泽尔尼亚斯伤害的确是不得行啊。现在泽尔尼亚斯的血量非常的不健康，我感觉一个暗影爪也可以把它收掉。这样的好处就是说，他如果换上火神虫的话，我们这个伤害是等倍贯穿的，非常的给力。这边对手的对战风格还是比较稳健的，老老实实的换回了火神虫来抵抗我们的鬼剑。那我们这里就不跟他客气啊，直接切换剑之形态，使出暗影爪，我去，啪！哇，可以啊，这个伤害非常的给力，非常的满意啊！我这一挠，直接给这个火神虫给挠残废了啊！而且他那个火焰身躯没有发动啊，所以说这一回合我们血赚了8个亿。正如刚刚所说啊，我们这里后出玛丽露丽是完全没有压力啊，除了从属性上面压制他那个双本之外啊，我们这个特性还直接能够让他的补盲技能无效，简直是太完美了。好的，可以看到这一边对手直接喷射火焰打了上来，可以说是不痛不痒，但是击中了要害。哎呀，这是什么情况啊？出了暴击还能够出特效，这个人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啊！好在我们这支玛丽露丽并不一般啊，我们是唱歌的，混娱乐圈的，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烧伤区区烧伤，能奈我何？哇，这边对手也是非常的果断啊，直接换上泽尔尼亚斯来吃我们这一发灭亡之歌。好了，那么从现在开始，他的泽尔尼亚斯已经没有机会强化了啊！他这个短短人生3回合，他强化都要去掉1回合，他强化什么强化？那这里的话，我们其实可以直接炮灰掉裂空座了。裂空座现在已经没啥用了，既然他在睡觉，那我们就直接让他永远的闭上双眼啊！好了，这边对手左思右想，右思左想，苦思冥想，终于是完成了他这一回合的决定。我们来看看他如何出招。哎呀，这个人真的是搞笑，死到临头了，居然还要大地掌控一下。我觉得这非常不理智啊，非常的冲动啊，一看就是一个年轻人啊，脾气容易上头。那我们就先静静的欣赏他跳完这一支舞啊。为什么说是跳舞呢？这个就相当于是一个加强版的蝶舞啊，特攻、特防跟速度都大幅提升啊，加2个等级。这里我们裂空座刚刚1回合都没有睡啊，所以这回合必不能动，所以说点什么都无所谓了。这里我们点个神速啊，看看它的动画。
搞不好能触发一个 bug， 能够当回合醒来。哎呀，可惜并没有醒啊。这边可以看到对手泽尔尼亚斯忌惮我们的鬼剑啊，连月亮之力都不打，直接10万伏特把我们裂空座带走。那这里我们就直接安全的上我们的尖盾剑怪，与之一战。现在我们尖盾剑怪血量其实不是很健康哦，面对这个跳舞之后的10万伏特还是有点心虚啊。但这也没有办法，只能硬吃他这波伤害。不过这里他大概率会走啊，我们还是点暗影爪，因为现在是灭哥的最后一回合，他如果不走的话，直接当场暴毙。不过他换人的话，他火神儿的血量也顶不住我们这一发暗影爪，所以说现在这一波我们优势很大，甚至可以说已经绝杀无解了啊！现在对于他来说，换不换人都死路一条，对不对？好了，这边对手选择跟我拼了啊！直接一个10万伏特，好了，漂亮，我们鬼剑顶住了，还剩22滴血，顶住了这一发攻击，随之切换剑之形态。出暗影爪 ，nice， 成功的将泽尔尼亚斯斩落马下。那么现在场上的比分就来到了一个2比1，对手现在还剩下最后一只火神鹅，但是这个火神鹅根本拿我们玛丽露丽没有办法，所以说基本上这一局我们已经10拿9稳了啊。那这里我们直接一个影子偷袭，能蹭一点是一点啊！成为影子偷袭。哎呀，还差一点点啊！如果来个暴击就好了。不过这一发我们自己命运把自己给烦死了。对手喷射火焰，喷那个寂寞。我感觉这个训练师的运气用的不是地方啊，他的运气都用在了一些非常刁钻的地方，什么暴击加特效。那这里我们直接一个灭哥就结束了啊。反倒是这个火焰身躯到死都没有触发，真的是非常的搞笑。所以我们刚开局就说他败人品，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好了，让我们回到比赛，这一边对手选择使出虫鸣，没关系啊，我们妖精系抵抗。哎呀，你说你看，真不是我说他。你看他这一把已经出了好多个暴击，然后是特效都发动，但都是一些无伤大雅的发动啊。关键的火焰身躯他没有触发，你说气不气？那这里我们就直接潜水啊！呀，这是他最后的虫鸣。好了，我们这个玛丽露丽也是非常残血啊，也是非常的惊险啊。如果他再来一个暴击，我估计我们顶不住啊。所以说他从头到尾都在掉链子啊。哦，这不用灭哥了，我们直接先知果发动，直接一个潜水将他这个火神虫给秒了。那么这一把我们也是经过一波3折啊，最终还是被我们收入囊中，获得了比赛胜利。